好，欢迎收看这一在地的大新店地方新闻，我是周文萱，首先带你掌握今天的新闻重点。新北市议员刘哲章协助争取安民街35巷九弄内的一处公有闲置土地活化，变成机车停车场。屈尺国小夏日乐学营为低年级学生规划了染布课程，让小朋友亲自体验动手做的乐趣。安坑国小在暑假举办了5日环球游双语营，透过来自各国的英语教师，让学生在生活情境中自然地运用英语。新北市青少年图书馆在1楼大厅举办 Alex 与 Abby 妇女创作联展，展出微缩积木以及绘画作品。今天的健身 UP 要示范的动作是俯身划船，一起来跟着我们动一动。位于新店区安民街35巷九弄内，有一处公有闲置的土地，经过多年的争取，终于从杂草丛生变成了机车停车场，划设了306个机车格。新北市议员刘哲章就表示，一旁就是青年社会住宅，而未来入住的人口众多，停车的需求迫切。活化公有土地之后，不仅可以解决当地的停车问题，也能够让环境更加的美化。经过了整理之后，位于新店安民街35巷九弄内的这一处公有闲置土地，现在划设了306个机车格。工人里里长尤延兰表示，过去这片空地杂草丛生，没有多加利用，实在可惜。再加上一旁民安段青年社会住宅完工，未来入住人口增加，就怕停车需求大增，因此向新北市议员刘哲章反映，希望能够增加停车空间。我们这边虽然已经有争取了一块，那因为我们就想要先前部署，马上社会住宅，像大概今年7、8月就要开始登记，那我想有194户的人口了，要再进来，那你看平常摩托车就已经停了这么多了，若这190几户又进来，那一定更不够。为此，新北市议员刘哲章在2022年就办理过会刊，了解了当地机车停车需求的急迫性，所以持续积极的与相关部门协调，终于在今年将这一处公有闲置土地加以活化，变身为机车停车场，希望透过超前部署解决地方上的停车问题。我们在2022年11月的时候就开始争取，然后进行这个工作，那现在这个整个停车场已经建设完成了，总共有306个停车位。我相信对于未来这种集市社会住宅，居民他们的需求一定有很大的帮助啊。新北市议员刘哲章表示，民安段青年社会住宅已经在今年4月份完工，一共有194户，未来将有更多的人口进驻。而原本这片土地杂草丛生，是个荒废的地方，但在各方的努力下，最终得到了有效的活化利用，不仅可以有效的缓解周边居民的停车压力，也进一步提升了当地的生活品质和环境整洁度。记者杨邦友、张芳琪新店采访报道。屈尺国小夏日热学营活动有一堂专门为低年级的学生设计的染布课程，这一次呢特别聘请了早操染织工作室来教小朋友日本独特的染布工艺雪花脚，可以制作出各种形状的水晶花朵图案，而且呢色彩缤纷，让小朋友们都爱不释手。屈尺国小夏日乐学营为期2周的活动，规划多种主题课程与文化体验，包括科学、艺术以及各国文化风情，当中还有专门为低年级学生设计的染布教学。特别聘请早操染织工作室带来日本独特的染布工艺雪花脚，为了让小朋友做起来更得心应手，老师首先示范了制作过程，也告诉大家应该要注意的小撇步。我们这次做的是叫雪花脚，它是一种日本的传统工艺，然后我们把它改良成比较缤纷的色彩，让小朋友可以轻松的做出一些花朵啦，或是像那种冰晶的感觉。将白色方巾一层一层折叠成方形或是三角形，接着利用不同的颜色染剂进行染色，就可以制作出各种形状的水晶花朵图案，缤纷的色彩让小朋友爱不释手。刚刚我们在把布折起来，然后有加颜料。觉得这一堂课好不好玩？好玩，因为它很漂亮。好玩，因为染布染出来的颜色很好看。
讲师吕芳玲表示，手染织布工艺可以有很多变化，也能够让孩子们展现无限的创意。加上雪花脚的染布方式变化多端，因此对每个人来说，作品都是独一无二。因为手染这门工艺其实是很有弹性的，它对于小朋友来说，只要我们最基本的结构有做好，它可以上他自己喜欢的颜色，然后我们也调配了非常多缤纷的色彩，所以小朋友可以用自己的创意色感去组合出他自己想要的样子。这次活动让孩子们亲身体验了染布工艺的魅力，不仅培养了他们动手做的能力，还增加了对文化艺术的兴趣，而所完成的美丽染布作品更将成为难忘的暑假回忆。记者陈平、陈文琪新店采访报道。为了要增进学生英语表达的能力，并且激发孩子们对英语的兴趣，安坑国小在这暑假期间举办了五日环球游双语营，聘请了来自各国的英语教师，让孩子们在生活情境中自然地运用英语，达到寓教于乐的效果。为了增进学生英语口语表达能力，并且提升孩子说英语的信心，安科国小在暑假期间举办了五日环球游双语营。营队最大特色就是聘请来自各国的英语教师，带领学生进行英语游学体验，让孩子们在生活情境中自然地运用英语，达到寓教于乐的效果。Because students are very nervous when they are confronted with the foreign language of English.We have to very slowly. 学生都会很紧张嘛，然后所以我们就是都要用很就是很慢的跟他们解释，然后会用很多的图片或者是很短的句子来解释，让他们就是可以了解这样子。安坑国小校长陈宇芳表示，双语营目的是提供学生一个沉浸式的英语学习环境，透过外籍教师的引导和多样化的教学活动，让学生在轻松愉快的氛围中学习英语，借此来提升英语能力，为未来的学习打下坚实的基础。我们希望小朋友在这样子的夏令营呢，可以认识来自于世界各国的外师，还有来自各同不同学校的同学，然后呢，能够增进的人际互动。那透过的双语的学习呢，也可以在实际的那个营队里面呢，哈，浸润式的这样子来做呈现。那希望孩子在这个营队里面，可以快乐的用双语来做学习。双语营的教学内容相当丰富多元，并且涵盖各种学习主题，还设计了英语小侦探比赛，利用创意活动和互动游戏，让学生在实际情境中练习英语。参加的学员表示，这种生动有趣的学习方式让他们对英语更有兴趣，也提升了他们的语言能力。有提升很多英语的词汇量，学到很多不同的东西。然后那个也课堂也很有趣，提升自己和外师沟通的能力，然后对外界的应变，然后外师上课也生动有趣，让我收获许多知识。就是在这里可以跟其他国家的外师对话，可以提升自己的英语能力，以后呢如果出去留学的话，可以更方便可以跟外国人沟通。双语营不仅让学生在英语表达能力上大大的进步，也激发了他们持续学习英语的热情，更帮助学员开拓视野，培养国际观。记者陈平、陈文琪新店采访报道。新北市青少年图书馆在一楼大厅举办了 Alice 和 Abby 妇女创作联展，展出了微缩积木还有绘画作品。这一次 Alice 所带来的微型积木作品有多件是新店区的地景，就像是安坑轻轨、阳光桥，让人看了相当的有共鸣。而 Abby 的绘画则是色彩鲜明，并且充满了想象力。展期的时间呢是到7月28号，欢迎有兴趣的民众可以踊跃前往参观。不管是安坑轻轨、阳光桥、碧潭桥或是粉画厂，这些新店地区的地景透过 Alice 的一双巧手幻化成缩小版积木，让人看了为之赞叹。还有美工刀、订书机、立可白这几件拟真创作更是惟妙惟肖。这是新北市青少年图书馆因应暑假到来，在一楼大厅举办的 Alice 与 Abby 妇女创作联展，展出微缩积木以及绘画创作，主要是在安坑地区展出，有这样这么好的展地，然后我希望有一些跟安坑亲朋好友的一些共鸣啦，希望借由这种微小的微缩积木，
然后呈现出这样子的一个大家似曾相识，然后大家都有经历过的这样一个生活世界。展览的方向很多元，有在地的景点，有建筑，有生活用品，有公仔，所以它的方向是很多的。爸爸 Alice 从小就是积木迷，专心投入个人积木创作与教学已经有十多年时间。这次所展出的微型积木作品都是他多年来的心血结晶。他表示，一直以来都是以做出有温度的积木作品为目标，希望让大家看到后有共鸣。因此，每件作品都是经过构思、绘图、组装以及反复调整，务必做到尽善尽美。刚开始一定是进行一些观察，然后某一些美好事物的一些观察，然后会把它照相照下来。那如果有一些角度没办法特别照到的话，可能从网络上去搜寻图片。然后接下来我就开始，比如说用电脑或者手绘设计稿，然后设计稿画出来以后，就按照那个设计稿，然后开始进行创作。那当然过程当中可能会有一些修饰调整，对，然后最后创作出来一个作品。这次展览的另一位小主人则是 Alice 女儿 Abby， 目前就读于达官国中小五年级。小小年纪作品笔触相当细腻精致，参加绘画比赛更是经常获奖。尤其是这幅梦幻岛，色彩缤纷，极富想象力，也是 Abby 自己相当喜欢的创作。有很多小故事，像是里面那个花店，花店就是它声音好的时候，花上面的花朵就会很漂亮很鲜艳，但如果声音不好可能就会凋谢，花朵就会凋谢。然后还有一间店是那个冰淇淋店，就是上面的冰淇淋如果天气太热的话可能就会融化。这次 Alice 与 Abby 父女俩可以携手展出，彼此都相当珍惜与高兴有这样的机会，也欢迎喜欢积木和画画的民众即日起到7月28号来到青少年图书馆参观，感受积木与绘画激荡出的美丽火花。记者陈平、张曼琪新店采访报道。先让我们休息一下，待会广告过后是我们健身 Up Up 的单元，我们马上回来。生活分享生活吗？ Channel 3公用频道提供您一个最佳的平台。今天的健身 UP UP 单元所要示范的动作叫做俯身划船，最主要呢是训练的肌群是我们的三头肌。在循序渐进的动作当中，要如何来增加强度呢？马上来看 Leo 教练的叮咛，也别忘了要跟着我们一起动一动哦。Hello， 各位观众朋友，大家好，欢迎收看健身 Up Up， 我是身体旅行的教练 Leo。今天要带大家做的动作呢是反式的伏地挺身，那主要的训练肌群呢是我们的三头肌。跟着我一起看下去吧。好的，那我们今天的动作呢，我们是要做俯身的划船。那一开始在做动作之前呢，我们可以先两只脚与肩同宽，然后双手呢往前举起来，跟肩膀同高就可以了。好，将你的肩胛骨往后收，手肘慢慢的向后带动。好，然后吸气呢，将你的手慢慢的伸直。吐气，手弯曲，感觉到你的肩胛骨收紧，再慢慢的回复。好，这个反复次数呢，可以做到15下，好，三组。
好，那如果说这个动作您做得很熟练的话呢，好，接下来我们就可以利用小道具了。好，那我们这边呢会有哑铃，如果说家里面没有哑铃的这个观众朋友们没关系，你可以用那个保特瓶装水，好，一样会有一点点阻力。那我们呢两只脚先与肩同宽，双手呢先帮我把这个哑铃拿起来，屁股向后推往下坐。好，拿起来之后将你的臀部向后推，身体往下压，往下压的时候呢要特别注意哦，你的背部不可以弯曲，把你的背挺直，这样子才不会伤到你的腰椎哦。好，然后呢腿后侧绷紧之后，肩胛骨收好，吐气往上拉。好，停在这里哦。那各位观众朋友有没有看到呢，你的 肩膀这个地方呢不可以耸起来哦，如果你耸起来的话呢，这一段它会比较酸，靠近我们的颈部你的脖子就会比较酸了，所以尽可能把你的肩胛骨往后收，拉上来，再慢慢的下去。那同时当你的手肘抬起来的时候呢，不可以抬太高哦，如果说你的手肘抬太高，变成是手臂的后侧会比较酸一点，所以想象一下你的背后有一片玻璃，用你的手肘去击破它，手肘找到肋骨位置就可以了，慢慢的下放。然后如果说我们想要再更加的增加一点难度的话呢，你可以试着做一个弓箭步的姿势，单手拿哑铃，所以呢我们先右手的哑铃先放下去，我们左手先做好，右脚左脚往后跨一步，右脚支撑，然后身体慢慢的往下压，一样你的背部呢不可以驼背，把你的背挺直，屁股抬起来，想象一下身体是一个桌子，跟地板平行，然后肩胛骨往后收，吐气拉上来，慢慢的下放。好，过程当中呢不是用手去拉起来哦，而是利用你的背肌夹起来往上带，慢慢的下，感觉到你的背部会有点紧紧的啊，那就是正确的动作了。好，那这个动作的次数呢可以重复10到15下，2到3组，一样两边的次数要一样哦，来换边。好，换脚往后踩，来屁股抬高，身体压低，吐气拉上来。好，特别注意的是你的呼吸，千万不要憋气，好，吐气上，吸气下。好，那以上我们的示范动作到这边。那运动之余不要忘记补充水分，通常一天的摄取量呢，每公斤乘以30cc 的水。如果说今天有额外的运动，要再补充200到300cc。谢谢各位的收看，我们下次再见喽。紧接着，让我们来看看 BOEA 提供哪些地方上的活动讯息。新店14张历史公园6月1号开放戏水区，规划有水集桶区、香鱼水圳道、水桌及水桶瀑布区等多项玩水设施。炎炎夏日，欢迎民众来这里消暑一下。大新店监控防护 2.0 AI 人像辨识及时告警，为您顾家顾店都安心，再享窃盗损失补偿险，每年最高36万元，速洽2917-3939。交通部公路局台北区监理所持续推动机车驾驶训练制度计划，即日起至11月30日，参加驾训班机车训练并考取驾照者，补助每人训练费1300元。新北地区名额共计6200人。
为了鼓励身心障碍朋友发挥绘画创作才艺，新北市自闭症服务协进会办理第27届“爱在画中”身心障碍者巡回画展暨艺术创作活动，详洽02-8985-7688。新北市立图书馆石碇分馆7月份每周三下午4点开办百变歌仔戏石碇讲座，内容包括拉内台湾歌谣艺术赏析、石碇班得谢伯瓜等等，欢迎民众参加，详洽02-2663-1354。以上更多的新闻内容，民众可以扫描画面右手边的 QR Code 订阅大新店的 YouTube 频道，又或者是到我们的脸书粉丝团以及官网上查询点阅，欢迎民众可以多加的利用。我是周文轩，感谢您今天的收看，我们明天同一时间再会。